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成威老师。今天是12月24号。如果在你的手机号码当中有1224这样的一组数字，五鬼加绝命，不死也要命这样的一组数字呢，相当的拼搏努力，但是呢，它的这个结果不是很理想，所以呢，就想要变化，它的这个事业发展方面就不是那么的顺利。然后在财富方面，很喜欢投资，投资容易失败，亏本留不住钱，容易财富瞬间消失，容易负债。这组数字在感情方面也是敢爱敢恨，可是呢又喜欢变化，所以呢容易一拍两散而产生变化，婚姻不幸福，感情不美满。在健康方面，他很容易生病，容易有肝肾、糖尿病，还是这个心脏和血液意外发生，严重的也会有癌症。你学会了吗？如果你想学习更多的数字知识，欢迎来参加我们的阴阳数字能量学的讲座，我将会为你免费测号码。